杨紫一直是小花里公认的演技派，但是现在的明星哪有不整容的？杨紫似乎也没逃过这一劫，对外说自己是减肥减了18斤，但是网友都说别骗人了，杨紫之前的脸是有一点婴儿肥，关了宋时期其实脸已经不太自然了，但是婴儿肥的特别并没有消失。现在为了新剧做宣传，我的妈，这还是小雪吗？杨紫在某平台上直播，网友觉得她的脸不太自然，成了千篇一律的锥子脸。虽然2个酒窝还在，但是越来越僵了，尤其是笑的时候太不自然。杨紫在古装戏里经常喜欢演一些特别高冷的角色，比如青云志，但是她的寿星额头太让人出戏。白蛇传里她演白蛇，却有贪吃蛇成精的潜力，网友都说她明明只是白银，非要冲王者。宋丹丹之前都说她其实脸并不出色，在娱乐圈里如果脸不出色很难出头的，是因为宋丹丹的话，所以她才不断整容的吗？而且真的越来越像流水线作品了，乍一看还有点像张萌，不过只演秦俊杰看着顺眼就可以了。杨紫啊，你可千万别再折腾自己了呀！